啊，手怎么了？没有怎么了？这个手是冰贴，太热了，冰一冰。我是冰了这个手机，因为手机会发热，刚刚就是发热会掉了很多人，因为发热之后它会自动退出直播的，所以我就拿这个冰贴贴这个手机，然后贴完再把它贴来我的手用一用。没有空调，没有空调。我们农村基本吧，反正是现在不管你怎么样，你去哪看都没有空调的，只有风扇。就是说，在我们整个村里，广西的我广西的也是。我现在在外婆家，外婆家这里的小奶啊、大奶啊那些奶奶都没有空调，家里都没有空调，没有一个地方有空调，就很少吧。可能他们有钱一点的那几户有空调，我这没有，我家里也没有。你看，100万粉丝太突然了，我也想买空调，但是太突然了，来的太突然，都没有挣钱，没有挣着钱。热死了，37度还不热，37度以前30度，以前上学30度都觉得哎呦我操，30度了，竟然30度啊今天，但是现在37度。不是，我装了风扇，我装了空调，我就提前我得先装个窗，因为我们窗是纱窗，是那种纱窗，没有真正能合起来的窗，只有纱窗，就是防止蚊子进来的。所以比较麻烦，而且我们也没有电，我们这个风扇都供不起电。我给你看一下，看这个风扇转的。都可以看见它一闪一闪的，对吧？很慢，就是转的可慢了。因为村里面抽水给那个田里面浇田，村里面那个田不是干水稻嘛，不是有点干嘛？因为37度都有点干，所以大家都在抽水，抽到田里面。所以就是全村人都在用很大的电，我们连这个风扇都供不起来，连灯刚刚你看了，你也看了，一时亮一时暗，有时候它会暗下去，因为实在是供不起这个电。不是我没有钱交电费啊，是因为我们村里面的电就这么大，那个电压就这么大，实在没办法，就这么大而已。打国家电网投诉，当时国家那个电网有那个部门下来说9月份会重新换一批电线，还是说什么东西？就是换一下，就是电量太少了，电压太小了，9月份才换，现在还没到呢，现在才7月多快8月份。要9月份才可以，9月份还挺久的，9月份的时候有秋天了，秋天就没有必要太在意这个风扇。给你挖吧。我成年了，谢谢关注。就是它会吹气，那不吹气它有一些粘在里面的那个都没有喝到，你得喝完了。装了增压器没有用，因为天气太热了。天气热它会影响那个电流，好像会影响电流。我们已经有增压器了，去拼多多买了一个400多块钱的增压器，400多块钱，我也不知道增压器到底是它多贵算贵，但是我买了那个400多块钱，刚开始挺好用的，因为大家都没抽水了，没抽水也是用电挺大的，所以我们就买了个增压器，当时还挺好用的，现在用不了了，不好用了。谢谢点赞了，你俩，他跟我长得一样不？
这只小小的跟我长得一样不？这不是广东，这是河南。要2000一个的，带空调。对，空调挺贵的，空调挺贵的，我也不知道怎么说，有一点像你，对我也觉得，空调挺贵的。我好像那种二手的，我看那二手的都要1、2千吧，1、2千块钱一个。主要是买新的好一点。这肯定输了2年半了吧？你怎么知道？我输了10年了，我这个更久一点。没有纯黑的狗子，不是增压器，是稳压器。稳压又得买个稳压器啊！电闸和电线温度过高就会跳闸的哦。你看，刚刚又忽闪了一下。哦，你看，你这不是这个咋整啊？这风扇带不动。广西的螺蛳粉臭吗？你们没吃过吗？你没吃过吗？吃过都知道。但是我不觉得它是一种臭味吧，我觉得挺香的，也不算一种臭味。一场直播就有空调了，你想太多了，你想太多了。我只是刚刚那一场打的多一点，但是它要跟官方分的，而且平常的都是那个1000分不到，几百分什么的，就很少。啊，1000多的稳压器买空调都要几千块钱，又得买一个这样稳压器。主要是不太会装，你知道吗？谢谢关注，谢谢点赞。泡在水里面播。水空调就是那种立在地上的吗？立在地上，然后小小的这么大一个立在地上。我早就不上学了，我上完中专就不上了，上完中专是我最后的一次上学。反正每个人的条件都不一样，能上多少就上多少，条件都不一样。反正你们能上就上，就最好是上，不要说。反正只要不是家里面的问题，你们都最好就上学，上学是最好的。如果你说自己的问题，你可以克服一下自己的问题，除非你真的觉得你根本就不可能学，那你就别去。你又不可能学，不是浪费家人的钱吗？但是真的想上学是最好就上，不要说老想出去玩。谢谢点赞，谢谢龙弟。哎，又按了。听说我唱歌好听，谢谢啊。你听说的太对了，是意想不到的，是吗？我相信爱情吗？还好。